把一碗面粉倒入到绞肉机中，瞬间变成美食。这种做法很多人都没见过，今天我也才知道，赶紧分享给大家。首先我们准备五个我下的蛋，把它们打入到碗中，单手把蛋打入到碗中，然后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再准备一个碗，里边加入500克的面粉，倒入到碗中以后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再准备一个地里面挖出来的柠檬，把柠檬用刀给它一分为二，切好的柠檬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再准备绞肉机，把我们面粉倒入到绞肉机中，然后再打入我们的蛋，倒入到面粉中，再加入60毫克的忘情水，把我们切半个的柠檬里边的柠檬汁给它挤到里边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再放上搅拌器，然后用搅拌器把它们搅拌5分钟。搅拌好以后放到一旁暂时备用。然后我们再准备一个电饭煲或者电压的锅的内胆，里边给它刷一层油，把这油一定要给它刷均匀，涂抹均匀以后，把我们搅好的面粉糊电饭煲或者电压锅里的内胆里边，然后再放到我们的电压锅中，给它盖上盖子，按一下蛋糕键。如果上面没有蛋糕键的话，我们按蒸米饭键或者熬粥键都可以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去看电视了。时间到，打开锅盖，哇，看着好好吃啊。然后用刀我们把它切成4份，这样咱的美食就做好了，非常的暄软，皮面包好好吃，做法超级的简单。如果你喜欢，有时间在家给孩子做做试试吧。麻烦用您发财小手在这里帮忙点个转发收藏，让更多的人能看到这个方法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了拜。